Hello， 大家，这次来聊放很久的排球少年。想来想去，还是角色介绍比较容易一点。就先从我最喜欢的诺亚桑开始吧。影片会分成西谷的基本资料、一些小道消息以及剧中表现。我会提到后续漫画剧情哦，还请自行斟酌。那就开始哦。屋野排球队的守护神西谷系，排球中角色的取名都蛮直接的，也有不少互相对应到的角色。与西谷系对应到的就是东风旭，一东一西，山峰与西谷，旭日跟夕阳，往上攀升的王牌，稳如泰山的守护神。两个人不管是在名字上、个性上还是位置上，都完全对应到。在还没看剧情前，单看名字会觉得两个人是完全对立的角色，几乎在屋野中两个感情算是最好的，甚至有一种羁绊感。身高故事一开始是 159.3 公分，到结尾是 160.5 公分，体重 51.1 公斤，小数点的部分一点也不能放过。平常会将头发往上梳，让自己看起来增加个10公分，10公分的头发还蛮长的，到底是怎么吹的。西谷的体格也高中男生来说非常娇小，是排球少年中身高最矮的球员，甚至比夜九还有翔阳矮，让第一次见到西谷的翔阳非常的感动。虽然个子不高，但西谷开朗的个性，那不管在哪个场合中出现都能够成为焦点，很热血的一个人啊。生日是10月10号，旭的生日是1月1号，日本元旦，西谷刚好对应到台湾的国庆日，应该只是一场意外。顺便查一下，日本10月10号的节日有视力保护日跟宝宝日，好吧，没什么用的资讯。春高前的体适能测验，只高208公分，扣球高度202公分，篮网高度是290公分。以他这个身高降的数据其实很怪物。球队中的位置是自由球员，简单说一下排球中的自由球员。从1999年开始，自由球员被正式列入到比赛规则中。自由球员是排球比赛中特别的存在，专职防守的球员，主要负责接扣球与接发球防守。由于自由球员不需要再往前进攻跟防守，大多由一传技术好且反应速度快的矮个子球员担任。在比赛中被指定为自由球员的球员不可以再担任其他位置。自由球员的替换次数是不受限制，但替换之间必须间隔一次死球，而且只能由被替换下场的球员轮替，或者是第二位自由球员。替换的时间必须在台判吹哨示意发球前做更换。每一局的开始前，自由球员不得先进场，必须等到裁判核对先发球员后才能替换进场。关于自由球员的规则，大致上还有：自由球员不能担任球队的队长，自由球员为后排球员，当球的高度高过于网子时不能扣球，自由球员不能发球，不能拦网跟试图拦网，自由球员的服装必须与其他队友的服装在颜色上有明显的区别，自由球员在前场及延长区内用高手传球时，队友不得将高于网子上的球击过对方，而在后场与前场用低手传球时则是不受此限制。要让我这种排球小白也看得懂的话，就是自由球员不能够站在前场进行高手拖球的动作。但规则是死的，人是活的。后续也出现像西谷还有星辰的杜清志，从后场起跳落地前完成高手拖球的传球神技。这种技术不止出现在排球少年中，现实中的排球也有球队使用类似的战术，只是较不常见。以上欢迎网友更专业的分享。当然要成为一位专业自由球员，一切都要从日常做起，这点西谷也在番外篇中完美诠释，像是打电动时完美接下怪物的所有的攻击，还有跑大队接力时其他队伍掉棒，他一样完美接起，不愧是本作最强的自由球员。最初的公式书上有记录大家的烦恼，那西谷最近的烦恼是没有。这种天不怕地不怕的个性的源头，我们在第四季中得到了答案。原来西谷小时候并不像现在这么勇敢，一切都是他爷爷一手改变的。我自己很喜欢这段回忆，除了小西谷很可爱外，爷爷的教导方式更是新潮。回忆中爷爷说到，如果害怕就不去尝试，那真是太浪费了。这也变成西谷往后人生的写照。最喜欢的食物在公式书上面写的是某牌冰棒，但故事中其实有出现冰棒的品名是咖喱咖喱菌。这款冰棒在日本有着国民冰棒之称。咖喱咖喱菌是1981年由赤城乳业开发生产，让小朋友可以有能够边玩边吃的刨冰。最普遍的口味是最多人喜欢的苏打口味，西谷也是爱这一味。这款冰棒有着独特的碎冰口感，咀嚼起来如同刨冰一般，发出咖喱咖喱的声音。该商品原先命名时是取用吃冰时发出的咖喱咖喱声，但因为当时赤城乳业的社长突发奇想，将咖喱咖喱后面加上了菌字，就诞生出包装上面的角色。除了苏打口味外，至今赤城乳业也不断的在开发新口味，这当中不止甜的，甚至连咸的口味都有，感觉蛮难想象那个味道的。那么在哪里才能买得到呢？应该是不难找啦，上网搜寻一下都有。
出色的资质天赋让西谷在国中就已经小有名气。之所以选择加入乌野的原因跟这个男人很类似，除了离家近外，也看上乌野高中的制服。就他本人的叙述，因为国中穿的是西装，所以想换穿立领中山装。女生的制服也是他喜欢的款式，所以就蛮符合他的个性。现实中日本学生真的会以这一点作为入学参考吗？与队员的相处看似出自大业的西谷，对学长们都很有礼貌，但他依旧是泽村严家看管的对象。因为旭学长的个性，两个人在相处有时会有一种学长学弟互换的感觉，跟同辈间的相处也都很 nice， 几乎都会以名字直接称呼，像是龙啊或力之类的。而田中会称呼他为 Noya， 有时会变成 Noya 桑，没记错的话，那字幕会直接翻成阿古学长。还有我一开始都会搞乱他们之间的关系，在后辈眼中虽然个子矮小，但充满了男子气概，让他们崇拜不已。至少银山跟翔阳是这样，翔阳也会跟田中一样称呼西谷为诺亚桑，相当爱慕球队经理清水节制，也是该亲卫队的队长。队员有他、田中、山本。至于为什么是队长跟师傅的原因，也没什么了不起，就是被打过一巴掌而已。我也好想被节制学姐打上一巴掌。西谷除了开朗的个性是他的招牌外，还有一点就是喜欢穿印有四字手语的 T 恤。这边无聊帮大家整理一下他一共穿过的 T 恤，有最一开始的一季挡签、一到两段、大器晚成、百战炼魔、全力疾走、四面楚歌、海签三千、细胞分裂、彻头彻尾，应该是切磋琢磨被挡到一个字。绝对领域、两面教师，到了第四季很常穿知识无限定的红色 T， 一网打尽人类无敌天国元气大熊猫心头什么的，还有小时候穿的甲尾海苔。关于 T 恤，在番外篇中，西谷跟三年级曾经为了队里的队员量身定制属于他们个人风格的衣服。他自己是猪毒猛进，田中是弱肉强食，翔阳是大器晚成，但成写错字。隐山是单细胞，月岛是草食动物，山口是软体动物，泽村是七转八起，兼原是不挠不屈，旭是景贺新年，原下是一期一会，细心是温故知新，小五是烧肉定时，最后女神清水是清水节子。为什么要送大家这些 T 恤的原因，在番外篇跟广播剧中都有提到，蛮好笑的，我会附在资讯栏里面。说到番外篇，关于西谷的番外篇还有一则，就是田中号召大家一起讨论西谷不受女生欢迎的原因，讨论的过程中闹出不少笑话，但最终由清水跟隐山总结，就是太矮，原来这在二次元也吃不开啊。同样的，我会把连结附在资讯栏里面。排球少年在收尾前就有交代大家毕业后的出路，西谷的发展算是里面公布的比较慢的，他为了享受这个世界，跑到世界各地去旅行了，传了一张在意大利捕鱼的照片给旭，真的是自由奔放的人生。后续也跟着旭一起到埃及旅行，在单行本41卷里跟日本男排联动的番外篇中，有西谷身穿国家队制服的画面，算是稍微满足希望看到西谷继续打球的观众。最后帮西谷配音的是冈本信彦，我想他配过大家最有印象的就是爆豪了，我自己也是爆豪才认识他，但我觉得西谷是他配的最好的角色，爆豪太常暴怒了，西谷比较有情绪上的起伏。接下来就是剧中表现这个部分，我会讲的稍微快一点，大家可以先喘口气休息一下。第一次被提到是从三年级学长们的口中，看到这个煞气的身影，还以为又是个不良少年，但其实只是热血过头。隔天正式遇见一年级的快攻组合，就直接给了震撼弹，完美一传吓到隐山，完美的身高吓到了翔阳。看到这样的身手，翔阳自然发动了天生技能，捧了西谷开心到不行，感受到他豪爽的一面。因为先前球队输球导致短暂离队的西谷，才是回到队伍中，看到新加入的优秀一年级，内心确实感到无比的兴奋，但还是跟泽村学长说到，那个人没有归队，我也不会回到队伍中。那个人正是乌野的王牌东风旭。后续于体内会的练习赛，兼原、旭、西谷意外组成一队，当然翔阳还是有点助攻的成分在。西谷也在这里说出自己的名台词：一个手掌的厚度大约两公分，与同年龄的人相比小了一圈，而球与地板间的两公分，王牌命运就决定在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帅的角色？这场练习赛不单是西谷，对兼原跟旭同样的重要。顺利将球救起，并对着旭呐喊的西谷，成功打开旭的心房，让乌野的王牌再次回归。这时乌野排球队终于全员到齐。黄金周与英居的训练赛，看着同样位置的叶九，西谷给他极高的评价。叶九也回应到，明明也是水准很高的自由球员，却不自满，一心求进步。后续会有两人高水准的对决。
高中预赛第二轮对上上次让乌野失败，让伊达空，多数人心里都还是有些许的恐惧。西谷在赛前除了展现出帅气的接球外，也对着队友们喊道：“大家只需要好好的看着前面，背后由我来守护。”这一幕除了帅到不行外，不管是心理上还是实质上，都坐实乌野守护神的身份。最后靠着最强的诱饵，成功帮乌野的王牌开路，由旭亲自打破伊达空的铁壁。虽然下一场比赛乌野输给了清晨，但面对拥有超强发球能力的吉川，西谷依旧顺利接下。顺便一提，西谷曾说过国中遇过一个发球很强的人，那个人也是吉川。输给清晨并没有让所有人停下脚步，看着清晨自由球员度的西谷似乎想到了什么。下季合数大家都有自己的课题，接球水平已经很高的西谷自然的练习其他的技巧，也就是度使出的后场脱球招式。当然西谷再怎么天才也不是马上就能学会，经过练习终于在合数的最后跟队友成功配合，帮助乌野有更多样化的进攻方式。春高预赛与角川对决完后，巧遇下一场比赛的对手朝善寺，乌野的暴走二人组气势上当然不能输人。汇集这段是因为有个小彩蛋，西谷被泽村瞪完后装没事在吹口哨，口哨的曲子是第一季的 OP。后续乌野打败了条山寺与何九男，挡在前面又是清晨。近期两队第三次的交手，最终由翔阳跟隐山的搭配成功击败清晨，前进百鸟泽一战。最后的扣球对应到第一次练习赛的画面，春高的门口面对拥有全国三大王牌一角牛岛若利的百鸟泽，想要拦下牛若，除了拦网外，自然需要超级自由球员西谷顶着。但身为左撇子的牛若打出来扣球旋转的方向与右撇子不同，让西谷无法马上适应。这时西谷说出给我三颗球的时间，身为全剧最有男子气概的角色，西谷当然是说到做到。三球后顺利接下牛肉扣球，让乌野站上跟百鸟泽平行的位置。虽然百鸟泽一战是月岛主场，但西谷依旧功不可没。到中局月岛受伤暂时退场，其他球员早已身心俱疲，西谷多次用他的话语鼓励大家，更在一次神奇二连接后说出乌野还有他在，但天空战士他办不到了，请大家一定要撑住，稳定了球队的军心。最终在月岛回归后，乌野击败百鸟泽，成功前进春高。春高前的休赛季，西谷并没有满足现况，在跟木下练习中被木下问到下手接球已经几乎可以应付各种情况，为什么还要特别练习上手接球呢？西谷原先也是这么想，但接触到更高的水平后说出明明可以变得更强却不去努力的话，那人生有多无趣啊的名言再次男子气概爆发。春高第二轮对上道和其，西谷遇见了真正的敌人公佑。这边要先说，不是吉川的发球不强，只是公佑确实造成西谷极大的困扰。面对发球二刀流的佑，乌野在接发球上遭遇到危机，西谷甚至一度被针对，露出少见安静的一面，也可以说是在接发球上第一次感到害怕。这里西谷回到过去爷爷的教导，如果面对问题最终还是害怕的话该怎么办呢？爷爷说道：“那就找人来帮忙啊。”平时作为球队最佳后盾的西谷，这一次换全队撑住他的背后，成功接下右的跳飘球。赛末点，翔阳跟隐山挡下公兄弟的双子快攻，乌野前进到下一轮，也是铺陈已久的热射场对决。乌野在英俊的大脑研磨的算计下，有效牵制住翔阳，一度陷入苦战。后续隐山不再拘泥于速度，传出高而稳的二传，翔阳也开始掌握东森的跳跃，让怪人组合多了新的攻击方式。两队缠斗到第三局，最终的结束让人出乎意料。对应到两队第一次的练习赛，这场比赛双方的自由球员西谷跟叶九都有超水准的表现。八强赛面对拥有全国顶级篮网与小巨人光来的欧台，我自己认为这也是攻击手旭跟翔阳的主场。旭在这里真的被作者虐得不要不要的，但他背后一样有西谷跟坚元守着。双方不论在篮网上还是小巨人上都不断的攻防。比赛最终乌野在翔阳病倒的状况下，拼尽全队的实力还是输给欧台，止步于八强赛。来到故事的结尾，西谷就如同我前面说的一样，存了一笔钱，开始游走日本各地，接着到世界各地，做了许多从未尝试过的事情。这样自由奔放的人生，如果我只用羡慕来形容，那就太对不起西谷了。
好啊，剧情的部分我跳的比较快，应该也漏掉不少戏份，还是建议大家自己看比较有感触。至于为什么先做西国影片，是因为它打破我的认知，还不懂排球时以为这是长得高、跳得高的人运动，像我这种平凡人玩不起。但其实这不是绝对，是我眼光太狭窄。有没有哪里可以让排球小白练习打排球的地方？欢迎推荐我一下。后续排球少年的部分还是会持续更新，只是不固定就是了。喜欢排球少年的都欢迎留言分享哦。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